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龙。刚才有一个老家的朋友给我打电话，他正好来这个市里办事儿，说正好一到中午了，一块儿去吃个饭去。本来我说要请他吃饭吧，他还不干，因为在前段时间呢，9月份的时候他结婚的时候，我给他去拍了婚礼，因为都是朋友嘛，我也就没有要钱。当时呢就开了一句玩笑话，我说改天请我吃个饭就行了。然后他还把这事儿当真了，正好今天他来市里了，非得要请我去吃个饭。然后呢，人家请吃饭，我也不想花人太多钱，正好他就到我这个楼下附近了，一会儿去楼下找个小馆子随便吃点吧。輕說是漫長路快要走過，終於走到冥冥晴天，星星歡呼躍起，像紅日發放金箭，我伴你往日笑面重現。輕叫聲，共抬望眼看高空，終於青天優美為你獻，擁着你，當初溫馨再湧現，心裏邊童年似被夢未污染。今日我與你又試肩並肩，當年情，此刻是添上新鮮。一望你，眼裏溫馨已通電，心裏邊從前夢一點未改變。今日我與你又試肩並肩，當年情再度添上新鮮。